相当的帅气哈。这平常你们工作的时候就是穿着这样的制服？对，每次船要出港的时候，都要配着这个制服，对。水手和船长的制服的区别是？最高的职务船长呢，就是4道杠。然后就是跟这个上面的这个肩章是有关系的哈。对对，大副是3道杠，二副是2道杠。您为了这个上面这4道杠，一共花了多长时间？从93年开始，我第一次参加工作，到2013年呢当上船长，整整用了20年时间。我其实走上航海这个职业呢，是受我父亲的影响。我父亲是一名非常优秀的远洋大副。每次出海呢，他经常给我带回来一些非常好吃好玩的礼物，而且经常就讲一些出海有趣的故事。所以小时候呢，我就特别向往也要做一名海员。是每当有作文的，你小时候的梦想是什么的时候，就把这个我的船长梦啊，就是写了一遍又一遍，每次都写得很不错，还跟老师经常把它当作范文到讲台上去给我讲一下。你那时候想做船长，一方面受父亲影响啊，再一个就是你觉得为什么我就想去做这个呢？我可以到国外去见识见识，像父亲说的那些好玩的或者是有趣的。你现在还记得就是那时候你父亲作为大副哈，他都去过哪些地方？基本上吧，全球都跑个遍。包括欧洲、非洲，他说这个国家的名字都是，我听起来都一套一套的。当时都小时候都特别神奇。我现在就是还依然是记得我第一次父亲从那个国外带回的方便面，在我小时候的时候，那个方便面谁都没见过。当时呢，我就带着2包呢，到那个学校去。到中午的时候呢，你看我把那个方便面那个调料打开放进盒里时候，就用开水给它倒进去，然后那个小伙伴的眼睛就随着我这个手啊，就是看我移过来的他就移过来，我移过去他就跟着移过去，就生怕的遗漏到每一个细节。估计你这带去的这1袋2袋根本不够大家分的呀。是啊，都是用的石头剪子布，一共好几个小朋友轮着排吃的。第一个人呢吃了1大口，第2个人快点下去，最后把那个方便面那个汤都一口不剩的都给喝了。对，过去这么多年了，那个其实这种场景哈，我还依然的记得记忆犹新。这是好吃的，好玩的有些什么？经常带一些小礼物，像父亲给我带回来一些那个小船模型呐，或者各种那个国外的硬币，有3角形的，有4方形的。在我印象特别深刻的时候，那个是有一件那个小鱼的标本。哇，我说这个小鱼这么漂亮，它是从哪个海里抓来的？然后他就说呢，不是从海里来的，是从天上抓来的。我当时就非常好奇，这鱼从天而降。他就跟我说起这个故事，说当时呢有2个海鸥在天上打架，父亲抬头一看，哎，从天上掉下一个东西，就这个小鱼呢他也没见过，然后他觉得非常漂亮，就做成一个标本，然后带回来送给我了。他给我讲那些故事或到这个国家的一些趣闻呢，都让我有一种憧憬，到底是什么样子的？就是我有一种就是非常冲动想去看一看。父亲是后来做到大副，对，是吧？那是3道杠吗？对，3道杠，对。那你小的时候，你那时候的志向就是我将来要成为4道杠。对，因为我父亲呢，就是在48岁的时候，他得病了，就是没有继续做下去。我也知道，因为做一个船员的时候，他的终极目标呢就是做一个船长。虽然他没有做上，但是我就想我自己完成我一个梦想，也是完成父亲一个心愿。李军的父亲实际上是给他打开了一片他未知的领域，让他对海洋，对航行充满了向往。